跟躺着赖。这都是什么神仙联动啊？世哥怎么都想不到，有一天千玺能和传统相声结合在一起。不过你还别说，千玺和德云社演员杨进明、快板名家魏忠喜、王世勇、李树凯合作，倒是让这首欢快的爱情鸟妙趣横生。不过这并不是德云社演员第一次跨界演唱，本期视频事儿哥就带大家欣赏一下德云演员和明星同台演唱的歌曲。郭德纲、周华健，作为最早和专业歌手同台合唱的郭德纲，肯定是没想到自己一张嘴就能把全场逗笑。站在泪中恐怕化几道错过，女的心忘了季节，说不清依然是笨拙。老郭自己肯定也想不明白，明明很认真的唱歌，为啥还是有说相声的效果？不过这也不能赖我们老郭，毕竟从小就学唱戏，再加上一直从事传统艺术行业，唱起歌来有戏腔也是在所难免。其实仔细听一听，老郭唱的花心还是别有一番风味。不过事哥还是想告诉老郭，咱唱的挺好的，就是下次不准再唱了。于谦、周小欧、栾树，作为啥都会的相声皇后，事哥知道于谦爱唱摇滚，但事哥是真没想到，当于谦和摇滚大佬周小欧、栾树、井冈山同台唱歌时，竟然也能丝毫不输。看来这北京摇滚协会的副会长真不是白当的，能把传统和潮流集于一身，在德云社于谦怕是第一人了吧。岳云鹏、李健、张信哲，作为德云一哥的岳云鹏，在娱乐圈的机会要比其他师兄弟多，所以和明星同台合唱的次数在德云社也算是比较多的。让事哥印象最深刻的还要数岳云鹏和德云社编外人员李健的合唱。看着你的眼睛，有太多太多来不及，心疼你每一步走的艰辛，苦难的梦特别珍惜。虽说岳岳没能如愿和李健拉上手，但不得不说，稍微有点紧张的岳岳台风还是完全 OK 的，尤其是羞涩的表情十分符合这首唐僧在女儿国抒怀并看着女儿国国王的眼睛。当然除了李健这位音乐诗人外，岳云鹏还有幸和偶像张信哲同台合唱。在一档综艺节目的演出中，岳云鹏和张信哲合唱的《别怕我伤心》，唱出了多少爱而不得的人的心里话。一颗爱你的心，时时刻刻为你转不停，我的爱也曾经深深温暖你的心灵。不过比起这首悲情的歌，事哥还是比较喜欢在张信哲还没摘面具的时候和岳云鹏合唱的《原来的我》。到底为什么究竟如此，何必开始欢笑，以后代价就是冷漠。就是如此，何必开始，我还是原来的我。这么抒情的情歌，事哥就问一句，好听不好听？来吧，把好听给我打在公屏上。张云雷、费玉清，2019年在东方卫视的春晚上，德云社的相声演员张云雷和费玉清同台唱歌，一首《花探清水河》让事哥彻底颠覆对辫儿哥的印象。
瞧瞧我们这唱功，进军歌手行列是一点都没错呀。郭麒麟、宋祖儿。其实在有这期视频主题的灵感时，帅哥脑子里出现的第一个画面就是郭麒麟和宋祖儿的甜蜜对视。上人间如果真值得歌颂，也是因为有你才会变得闹哄哄。你还别说，帅哥在看这一段的时候，脑海里自动脑补粉红心心。别人和明星合唱都是表现唱歌功力，唯独大林子愣是给自己唱出绯闻。虽说不少人觉得作为相声演员的他们在别的舞台上频繁出现是不正业，但帅哥只想告诉大家，任何一个事物，任何一个行业都不能只依靠自身去发展。虽说他们时常跨界，但他们何尝不是利用自己的影响力让更多的人了解相声这个传统行业呢？毕竟我们的角儿在介绍自己的时候都是以德云社相声演员开头。你还知道哪些德云角儿们和明星同台唱歌的经典画面？欢迎留言告诉帅哥，关注帅哥带您了解您不知道的德云趣事。